各位朋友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，欢迎大家来参加救恩浸信教会的福建主日崇拜。今日的宣读经文是在诗篇第95篇第6及第7节。来啊，咱就鞠躬敬拜，跪落在创造咱的耶和华的面前，因为伊是咱的上帝，咱是伊有慈的百姓，是伊手下的羊。咱来同心祈祷。伟大全能的天父上帝，世上达人的脚头乌拢要向你来跪拜，因为你是万王的王，万主的主，你最管的拯救，你最管的安慰，你是阮的上帝，阮是你宝贝的羊啊！有你的养饲，阮逐日的生活毋免烦恼。阮仰望你，即时阮要用安静敬畏你的心来敬拜你。阮上帝欢喜，阮上帝得荣光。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坐伫宝座顶，圣洁羊羔，你是万王的王，万主的主，阮要高举你圣名，直到永远。
生活的艰难困苦，拢袂会将咱拍倒，因为主是咱的力量，是咱随时的帮助。虔诚敬拜你，也要专心服侍你，因为你是阮的主。所以上帝高升伊极高，赏赐伊迄个名，盘记伫万名的顶面下，互囝仔伫天、伫地、甲伫地下下，伫耶稣的名，无一个脚头有毋跪拜，无一个嘴毋称呼耶稣基督做主。来归荣光给上帝。
请听我读今日的经文，记载伫诗篇五十篇第十五节。伫患难的日，着求救我，我要救你，你也要应允我。圣经读到这，愿上帝祝福听伊话语的人。兄弟姊妹平安，感谢主照顾咱、看顾咱。过去一个礼拜的时间，叫阮今日可以使来敬拜来学罗主。咱即阵来听上帝话语，请咱大家阿头，咱来做一个祈祷。听阮的主，阮来感谢来学罗你，感谢你的看顾，感谢你的保庇，感谢你即阵有一个机会，让咱来听你家己的话语。主阮信心做咱的老师，引出咱。来领拜你话句，关注来开咱属灵的耳孔，叫上帝话句会来正做咱逐日的帮助，加添咱的信心。安尼看你祈祷感恩，奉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兄弟姊妹，今日牧师爱甲恁分享的经文是诗篇五十篇第十五节，这是上帝显咱的应允。上帝应允咱，甲咱讲，伫患难的日子，你求求我，我定着会来搭救你，你也要来尊敬我。这个兄弟姊妹，在咱的生活的中间，在咱的人生的中间，咱常常会拄着困难，咱常常会拄着叫咱灰心的一个代志，叫阮会来。很苦心的一个代志，但是当咱想到咱的上帝是一直为顾念咱的上帝，因此咧虽然伫患难中的日子，咱会得到大的鼓励，咱会得到大的一个安慰。咱的上帝是一直为领拜咱的上帝，咱的上帝是听咱的上帝，咱的上帝也是一直为会来了解咱的心情。了解咱的坎坷，也是为的上帝。等咱拄到患难的这时阵，伊无将咱也来去帮助，伊无讲无爱来插咱，伊乃是伊来医疗咱，伊是顾念咱的上帝。第创世纪的这时阵，当挪亚伫只方舟的内面，伊伫方舟的内面有四十只，伫只四十只的内面。伊无听到上帝的声音，伊只不过听到伫外口风的声音、雨的声音，伊无听到上帝的声音。所以因做咧第一个时刻，可能挪亚会咧去在想，是毋是上帝将我放杀了咧？是毋是上帝无有伊来纪念我咧？咱看咧毋是安尼款，因为圣经的话句甲人讲，上帝顾念我。上帝无将因而来去办杀，上帝乃是顾念，顾念挪亚，大家顾念伫方舟内面挪亚一家人，并且伫方舟内面所有的一寡的动物，并且伫上帝看到合宜的这个时间，上帝叫挪亚甲一家人甲伊伫方舟内面一切的一动物，对伊方舟而来出来。叫因有一个新的一个开始，所以因做兄弟姊妹，咱对上帝话句，得到感谢来俄罗，因为咱的上帝是未记咱的一位上帝，咱的上帝是常常甲咱滴滴的一个上帝，伊会知影咱的惊吓，伊会知影咱的跨度，咱的担心，伊会了解咱的挣扎，伊会明白咱的坎坷。伊未会来判杀咱，伊也未会来忘记咱。亲像上帝会话句伫以赛亚的批，也上帝安尼款会甲人讲，上帝对咱讲，你毋免惊吓，因为我甲你伫伫，你毋免四散会来去看，因为我是你的上帝，我定着会来坚固你，我定着会来帮助你，我定着会来用我公义的正手。会来去扶持你，所以因主兄弟姊妹，当咱在咱的生活的中间，当拄到一寡的问题，是真大的问题，
是咱无变而来解决的问题，叫咱真正烦恼一切代志，咱来依据。咱的上帝是一位常常甲咱伫底的一位上帝，伊无有会来离开咱。等咱愿意会来瓦靠伊、仰望伊，咱来求救伊的这时阵，上帝愿意就来引出咱。上帝会来引出咱，因为伊会知影咱所爱行的这个道路，并且咧，伫以赛亚的背，上帝啊，另外有应允咱。另外一个英文，伊甲咱等咱做妈妈一不多的时阵，伊甲咱泥路，伊甲咱头毛白的时阵，伊仍然会来关心咱，伊仍然会来去帮助咱。兄弟姊妹，咱看到这是何等美丽的一则的经文，上帝显咱的一个英文，是无对讲，甲咱等咱做妈妈一不多，滴滴甲咱老奶头毛白的这时阵，上帝。仍然会来关心，会来去照顾咱。所以，因做兄弟姊妹，等咱在咱的生活的中间，咱拄到困难的这个代志的时阵，头先看的物件，咱爱做的是甚物呢？咱就是爱来靠上帝的面前，咱来来安静在上帝的面前，咱爱来听候上帝，咱爱来求救上帝，因为。咱的上帝是一直为常常给咱指点，一直为的上帝。圣经有话句给咱讲，啊，在患难中的这时阵，上帝是咱的避难所；在患难中的时阵，上帝就是咱的困难；在患难中的时阵，上帝就是咱随时的这个帮助。所以，愿主兄弟姊妹，咱乃是愿意会来去瓦固主，愿意会来去仰望主，求求咱。上帝的时阵，兄弟姊妹，上帝会将咱的坎坷，上帝会叫咱所拄到一挂不幸物件，成做咱的这个祝福。所以因此呢，当咱伫惊惶、担心、烦恼的这时阵，咱也是爱经历到上帝的拯救，经历到上帝的保庇。兄弟姊妹，咱爱做的物件是甚物呢？就是求求上帝，咱求上帝。会来去帮助咱，因为上帝安尼款会来应允咱。第四篇五十篇第十五十一甲人讲，伫患难的日子，你呼求我，我听着会来搭救你。所以因做兄弟姊妹，请咱大家实在来聊聊聊上帝显咱的一个应允，请咱大家阿头咱来祈祷。听讲你主耶稣基督，我来感谢来俄罗斯，感谢你，因为。你现在有宝贝的你自己的话语，叫我们实在会知影。主要说，无论咱拄着怎样的一个环境，你拢甲咱伫底，你会来帮助咱，你会来鼓励咱，你会来拯救咱。我来感谢来俄罗斯，求助今天咱大家人的信心，咱来看你祈祷感恩，奉主耶稣宝贝的圣主名，阿门。感谢主兄弟姊妹。感谢上帝来祝福咱每一个人，阿门。信靠耶和华的人，亲像是西安山，应无有当，应无有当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Hallelujah, hallelujah.
感谢咱谢发华牧师，伫即个十一月内，甲阮分享上帝话语，感谢你。落来的十二月主日敬拜，有林俊亮牧师甲咱分享上帝话语。兄弟姊妹，要来的主日敬拜是头一礼拜，咱要举行圣餐，请大家备办一块饼甲一杯葡萄汁。举行圣餐是为基督徒备办的，你若不是基督徒，请你唔通参加。上帝有应允咱讲，到恁年老，我犹原是安尼；到恁头毛白，我犹原跪抱恁。我已经做恁，也要养恁；我要跪抱恁，也要求恁。现在。愿耶和华赐福你，保护你。愿耶和华予伊个面个光照你，施恩予你。愿耶和华欢喜个面看你，赏赐你平安。阿门。祝你平安，我们望后期再聚会。